给自己动手术，这切口也太完美了，就算是主任来了，也不过如此吧。金子。好。想我一代医生，穿越到这个刚毕业的医学生身上，连个工作都找不到，还阑尾炎发作，做个手术，医生还昏倒。不过，恭喜宿主觉醒大医系统，当前经验值0，进行新手任务，主刀自身的阑尾炎切除手术，奖励新手大礼包1，大师级阑尾炎切除手术1。主线任务当达到副主任级别，可开启隐藏手术领域。本来我就拥有丰富的医学经验，还有大医系统为这具身体带来10几年的手术肌肉记忆，我的医术甚至能超越前世，救治更多的病人。可我连医院都进不了，副主任谈何容易啊！刘姐，听说王凡晕倒了，我来。啊！你在给自己做手术？别吵，赶紧帮忙！哦，给自己做手术只开这么小的切口，即便有镜子的反射，也几乎等于盲探了。天哪，对人体的结构了解程度也太恐怖了，是我们医院的医生？前辈，您是普外科海归回来的主任还是副主任？我今天上午到你们医院面试，刚被摔下。醒了，推我回病房吧。哦，好。这都能被刷下去，我前面扫厕所都不够格。恭喜完成任务，获得大师级阑尾切除术。不愧是系统，让我拥有了几10年的阑尾切除经验。随机任务，任务要求车祸抢救，奖励根据抢救流程评级、抢救成功率、抢救人数等发放。随机任务。刘护士，今晚发生连环车祸了。是啊，把你推回去之后，我也要去呢。听说几10辆车连环碰撞，附近的几所医院都收满人了。哎，人呢？太惨烈了，医院人手不够，连实习生都拉上战场。我加入的话，也许能多救1、2个人吧。我有医师资格证，这种紧急情况不算违规。若你还能入职医院，就算没有系统的任务，我的医德也不允许我去守宏观。医院什么情况？车祸大出血，紧急压迫处理了。卖了没药？脉率137次每分，脉压70到50毫米，瓮注压差20。典型的休克女人，随时都有可能丧命。快，送检救室。医生，这条没呼吸了。快速！给最好面对力，低分层层端，每10分钟至少200毫克，快速输入 GID。真的行啊！
马上准备手术，安排手术室。恭喜宿主成功抢救，本次抢救评级 S 级，当前抢救人数7人。这一批已经抢救完成了，接下来去下一个病房吧。果然，就算缝合再好，伤口再小，这么剧烈的活动也不行。还有病人需要抢救，大爷趁麻醉药继续吧。喜秋怎么会在这里？先不说应聘失败，这家伙不是才做完阑尾手术吗？喜秋，院长，你不是割阑尾了吗？你怎么来这儿抢救啊？我看今天人手不够，我也是有资格证的医生，我想着能救一个是一个。这个年轻人虽然学校不怎么样，但是医德却是没有问题的。可惜今年的名额已经满了。我看看。哎呀，你看你都冒血了，缝的还真好。哼，没想到王帆还有这手艺呢。院长，这是我自己缝的。院长，徐医生，病人都救过来了，多亏了你啊！这位可是急诊科数一数二的主治医师，这位心高气傲的主治，对许秋心服口服了。参与了几次抢救啊7场，病人都救回来了。7人，难怪这次抢救压力小，感情有许秋这样的猛人，直接拿下了7场危重抢救。喜秋啊，我呀昨天看走眼了，我代表医院特地名为我院医生。谢谢院长，我不会让你失望的。这位把控全场的医生，昨天竟然被淘汰了。就凭你呀，刚做完手术就来抢救伤员，宁可注射麻醉药止痛，也不丢下伤员。我就知道，你一定不会让我失望。院长，他真能给自己动手术，而且是刚做完手术就去手术室救人，一共救了10个。这样的人能被咱们医院刷下去？大家先看视频吧。盲探异位阑尾，他对人体解剖熟悉到令人发指啊！这视频绝对有资格成为教学视频。太厉害了，徐医生，欢迎加入天桥医院急诊科。谢谢大家。徐医生，你的技术太精湛了，我也没帮上什么忙，不好意思啊。没事儿，要不是你，我还没机会主刀呢。那徐医生，今晚咱俩一起值班呗？值什么班啊？许秋刚下了手术，最起码得休养几天呢。啊，对。这样有医德的医生越来越少了。许秋，你先回病房吧，等休养好了再来上岗。我先给你消毒。徐医生，你的事情都被传遍了，30多个抢救，100%的治愈率，让院长出去开会都可能没。是吗？是啊。而且啊，你打药的视频也被传出去了，都说你忍痛打药是为了更好的救治病人。现在好多小姑娘都整得挂你的号呢。这夫妻，我的意思是说，这个伤口恢复的真不错哈。那什么，医务部那边把你的衣服和工牌都准备好了，就等你痊愈之后可以随时上岗。
那我先去忙了，你好好休息。该进行精神签到了。车祸抢救的任务成功率是100%，获得罕见的高难度手术，完美级下肢骨骼重建术。签到。签到地点影响因子为1.3，奖励小幅度加成，获得奖励完美级徒手止血法。完美级奖励，不过徒手止血，现在工具那么多，也只有院外急救。是我太傻了，徒手止血竟然跨越了技术的鸿沟。现在我的手可以仅凭触觉就能感知到无法发现的出血点，这简直是人形止血药啊！徐医生，你会介意你女朋友这个伤有疤痕吗？放心，我会温柔一些，术后不会留下伤痕。好帅，好温柔。手术开始。难道是麻醉没做好？我也习惯。开腹，止血钳。手术完成。10分21秒，徐医生，你创下了我们医院急诊科阑尾炎手术的记录。无可挑剔啊！许秋真的是被好几家医院刷下来的吗？这水平，我踢鞋都不配啊！我能有资格给他打下手就不错了。完成急性阑尾炎切除，评级 S 级，获得30经验值，额外获得3%大师级阑尾炎切除术熟练度。刘护士，什么事儿？那个徐医生，骨科那边找急诊科会诊，叫咱们过去的。 3天前的车祸，一个署长的女儿腿部骨折很严重，正在联系骨骼重建专家商量再治问题。我不就有一个大师级的骨骼重建术吗？好，我马上过去。好。 讨论了这么久，最保险的方法还是截肢。不能把腿接回去吗？最佳移植的时间是6到8小时，还必须是断肢保留非常完好的情况下。但令千金的左腿，我们那边已经3D 打印出了钛合金假体，不知道林专家有没有办法？林专家，我女儿能不能？风险很高啊，很高。陈处长，我就直说了。钛合金假体重建
目前在国内技术还很不成熟。你女儿的病情也拖了这么久啊，假体重建呢也没有先例，只能截肢了。听说这个陈梦璇是学不到，截肢不就把她这么多年的心血都白费了吗？我看了病历，以我的大师级骨骼重建术，完全没有问题。不，还有机会骨骼重建。许秋，别胡闹，年轻气盛，你知不知道什么是骨科？小子，不能实现的希望，只能给病人更大的绝望。院长，你们医院年轻医生的素质有待提高啊！女儿，你怎么了？脉搏稀疏，身体发冷，脉象过缓，休克的前兆。快，打出血！快打出血！稍着休息，只能截肢了。什么？陈处长，之前还有机会啊，现在出现坏死的症状，重建到股骨概率为0。你说能重塑骨骼？这么年轻的医生能懂什么骨科？无非是让我女儿再受一次伤害。血止不住了，还没有找到出血口。我来。创面破坏严重，你们止不住血啊，也无可厚非。小地方的三甲主任也就这水平，正好能体现我的专业。止不住血，只能截肢了。哎呀，再不截肢，你女儿的命就没了。等不了了，换眉形徒手止血法。你个王八！血压稳住了。什么？你来给我女儿做手术。陈处长，慎重选择呀！徒手止血有运气的成分，骨骼重建手术难度可不一样啊！你女儿的这种情况，就算是我，也不能保证成功啊！这种难度的手术啊，一旦有一点失误，就会危及生命啊！可是，许秋，可不要拿病人的生命开玩笑啊！你有把握吗？有，我愿意承担手术失败的风险。做吧。麻醉完成，手术可以随时开始。手术开始。这假体重建国内只有我能做，就算陈署长点名要他来做，最后估计也是要我来收拾残局。你会做这台手术？竟然配合这么好，一点视野都没有遮挡，这样的默契配合，常年跟我手术的主任都做不到。许秋对于手术节奏的把控与我相当，甚至在我之上。你以前做过骨骼重建手术？我可是获得了大师级骨骼重建术，能达到大师级的，放眼全球恐怕不多。你的动作，我看着都有点小儿科了。术前预计切除长度为13厘米，但现在情况更糟糕了，至少要切除19厘米。如此大面积切除，还不如截肢保险。
颈后动脉怎么会在这里？病人病情拖太久了，颈后动脉回缩，得脐带已经完全没入腿骨之中。那要是这种情况，就不用重建了，还是截肢吧。林医生，让我再试一次吧。我知道你是年轻医生，想出成绩，可是不能拿患者的性命来赌啊！小子，医德才是一个医生最宝贵的东西。不愧是专家，医者仁心啊！但我的确能救他，让一个武者失去双腿，实在是太残忍了。林医生，我不是为了出成绩，我的确能够在不截肢的情况下救他，完成骨骼重建。刚才他几乎是瞬间就判断出了血管神经的状况，难道他真的能做？颈动脉回缩，截断腿骨的时候，一旦有一点失误，就会造成不可挽回的大出血。只有截肢才是最安全的选择。不行，不能再耽误了。你疯了！这么精细的手术，你用单手，这怎么可能？这样的医生放到急诊科真是太屈才了。我们急诊科什么时候出来一个这么厉害的专家？判断动脉血管和神经的位置比我还要精准。哎，林专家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赶快出手帮忙啊！这样？对，就是这样，稳住。我一个顶级专家被一个20多岁的住院医趴了。这精准的判断，竟然一根血管都没有碰到就完成了手术。现在该缝合了吧？不对，停！这块骨头没有问题，没有必要取出来，你应该立刻缝。状态稳住了，血管开始疏通了，5分钟就救回来了，没有一点意外，这到底是什么变态啊？徐医生，以你的年龄看，你应该是从上辈子就开始手术，才能有这样的医术吧？还真被你说中了。林专家，我女儿怎么样了？陈处长，这位许医生才是今天的主刀。这个年轻医生竟让林专家甘居下位吗？陈处长，手术很成功，令千金的腿保住了，身体状态也很平稳。小伙子，我之前还小看了你，没想到你无论从医德还是医术上都如此了得，将来肯定是享誉海内外的专家人物。为病患提供最好的医疗方案是我们医生的职责。来，我的名片，收着。这可是陈首长的私人名片，许医生靠一台手术一步登天啊！我进去看看我女儿。许医生，我们正在研究几个骨骼重建的禁区，如果你能加入我们的研究团队，研究经费由你定。梅姐，当着我的面儿也敢挖人了啊？这哪是什么挖人的，爱才之心吧。雪球啊，有没有打算自己去骨外科带一个骨骼重建亚科呀？院长，我还是想留在急诊科。大师级骨骼重建术只是我医学生涯的开始，只有急诊科我才能接触到所有类型的病人。好，既然这样，以后有什么不满意的尽管跟我提啊。谢谢院长。完成进补3D 打印钛合金假体重建术，评级 S 级，获得经验乘50，获得大师级骨骼重建术熟练度加3%，可进行抽奖。抽奖，抽奖成功，获得大师级手指操控度。大师级手指操控术，现在我的手即使探进颅脑，在神经纤维和脑髓里面穿梭，也不会有任何抖动。
你知道吗？徐医生太牛了，听说临协的专家都被他折服了，还想挖咱们医院的墙角呢。哎，我听说许医生之前面试咱们的时候可是被刷下去了，也不知道把许医生刷下去的是哪个人才，至少空降成了一个主任、副主任吧。是啊，而且我跟你说，我看过徐医生做手术，那手可太稳了，晃都不带晃的。哎呀，你们呐，听风就是雨。许秋他真有这么稳？要不你让他来我们神外试试？赵主任，还真不一定呢。急诊现在是还没有接到过神外的病例，说不定徐医生真的能做呢。哎呀，你们是不知道，神外为什么会是最精尖的科室之一呀？为了确保神经和脆弱组织的安全，很多肉眼觉察不到的抖动都不能有。我还真期待他许秋来给我表演表演神外的手术。徐医生，我来找你办出院了。你直接去护士台办就行，我已经签了出院证明。我特地来跟你说一声嘛。徐医生，你看。徐医生，谢谢你。我这2天伤口又痛又痒，我一想到你，我就撑下来了。徐医生，我能加你个微信吗？各位，很棘手，快帮我看一下。很明显的椎间盘突出啊！王凡，越学越回去了，直接送到肌肉外科，又不是什么杂症。病人才21岁，椎间盘突出早了点吧？再说下肢都几乎瘫痪了。什么？徐医生，那我就先不打扰你们了。来，病人年纪太小了，腰椎间盘突出，应该另有病因。脊椎外伤史。对，病人7、8年前有一起交通事故，断过2根颈椎骨。这个片子位置拍得太低了，应该把整段脊椎都拍进去。好，我再去查查。下肢瘫痪应该和脊椎有关。这几年签到，我又得到了大师级脊髓内肿瘤切割术。如果真的是脊椎问题，这个病人的命就已经保住1半了。许秋，牛啊！片子就差最后一节椎骨就拍到病灶了。徐医生，您这临床直觉堪称恐怖啊！医生，求求你，救救我家独苗吧！徐医生，这位就是我跟你说的那位病人，他叫岳洪亮，今年才21岁。来，阿姨，你先起来。起来吧，起来吧。颈柱上的肿瘤是神经外科那边的专精，许秋肯定也是束手无策啊。病患的情况基本上确定是肿瘤，先做一个 MRI， 再做一个腰椎穿刺，确定一下肿瘤类型。谢谢医生，谢谢医生。许医生，把病人转移到神经外科去吗？不用，先确定一下肿瘤的类型和分级。好。医生，肿瘤本身良好，它跟脑髓连到了一起，直接让这台手术的风险提到了最高。急诊科吗？你让个中午打电话过来，说你们那儿有一位脊椎肿瘤的病人。是。我们主任看过片子了，肿瘤位置刁蛮，手术风险极高呀，建议保守治疗，起码病人也能活得久一点。好。尽管我有大师级的脊髓肿瘤切割术，但是在脑髓旁边动刀子，就跟在烟花场玩火一样。你们刚才也听见了，手术风险很大，我呢
也是建议保守治疗。医生，这影响生孩子吗？不影响。医生，我要做手术，我不能退却。亮亮，听妈妈的话，医生说了，这风险高，这腿咱不要了，以后让你姐照顾你。不能麻烦我姐，不能连累我姐，妈，不能连累我姐。动作幅度不要太大，不然肿瘤位置转移的话，我也不确保会压迫到什么神经。亮亮在做手术，妈妈答应你。喜秋，这个手术你能做？可以。20多岁的住院医生能做骨骼重建就很了不起了，现在他还说能做脊髓切除，这手术啊，起码我做不了。如果你真的有把握，我给你做担保，但是必须得找他们神经外科的主任给你镇场子。没问题。医生，你来安排吧。老张，院长，那个急诊科有个病人需要手术，应该跟你们神经外科有关系。你呢，一会儿帮我去给许秋压压阵。许秋医生？没错。院长，你个老狐狸，怕是不放心许秋吧？也是，神外的手术，他一个20岁刚毕业的，做得明白吗？您都说了，那就走吧。放心，一有情况我随时上。说什么也得给徐秋医生挑挑刺，年轻医生还是需要挫折的，玉不琢不成器。徐秋的手在8倍显微镜下竟然纹丝不动，这手法是一个住院医的水平啊！径4到径6的瘤子，脊髓肿瘤切除。这切开硬脊膜了，这又从硬脊膜的背侧做了一个正中切口。一下肿瘤就完全暴露出来了，刚刚好。稳，太稳了，竟然完全没有伤到脆薄的组织，控制器吸的也精准无误，没有一丝多余的余量残留。这个老赵要他来压阵，怎么跟个实习生一样大惊小怪的？院长，许秋的手术不能缺呀！哦，这是找到毛病了？那你赶紧帮忙啊！这样的手术方式太铤而走险，没有他的技术，那就等于把病人往死路上推呀。不过这副主任说的确实对，虽然我是普外出身，但看得出来许秋这是行云流水呀。学他这病人死，似他这样肯定会被病人家属打死。这样的天赋，我是第一次碰到。这肿瘤的暗汁喷出来了，糟了，术野被遮挡了，做手术的机会都没有了。徐医生，停止剥离吧，否则会造成更严重的脊髓损伤。继续剥离，肉眼观察，这可是显微手术啊！切除成功。这怎么做到的？在近乎无术业的情况下进行手术？我以前的想法真是片面。徐秋虽然是急诊科的医生，但是他是神外天生的苗子，是天才啊！
这样的人未来未必不能挑战生命禁区脑干呢。医生，我儿子他放心，手术很顺利。太好了，谢谢医生，谢谢医生。放心。赵主任，徐医生，你的手术记录能不能给我？我想拿回神外当教学案例用。好，没问题。谢谢谢谢，徐医生啊，以后啊，你有事没事的时候来我们神外坐坐吧。好，有时间我一定去。那我就先走了。慢走。徐医生，你可太厉害了，那可是神外啊！赵主任可是咱医院出了名的傲慢，你能让他亲自过来问你要手术记录，你可太牛了！别闹。我先去值班了。徐医生，我有一个天大的好消息，你猜猜是什么？好消息？什么好消息？友情提示，是跟 VIP 病房的陈梦璇有关哦。捐款？对，就是捐款。这钱吧，表面上像是捐给记者，但其实大家心里都清楚，陈署长捐钱，全是因为你。哦。哇，徐医生，刚收到捐款你就涨工资啦？这可是主任级别的年薪了。年薪50万，现在不用为皇族发愁了。签到。您在天桥医院进行签到，影响因子为3.6，获得完美级血管触诊经验。血管触诊还有完美级。脉搏92次每分钟，血液流速36厘米每秒，血管弹性9.1米，退性，前臂屈侧直径5厘米，圈内出血点。我这不是人形超声仪吗？这是位重度的肺炎患者，已经卧床1周了。说说，像这种患者最需要注意什么？肺栓塞。对，肺栓塞，尤其是像他这种年龄大且长期卧床的病人，一定要提醒他经常下床活动活动，否则很容易引起肺栓塞。肺栓塞的死亡概率是90%到100%之间，最快15分钟人就没了。之前见过6位肺栓塞病人，最后全都没有抢救过来。感觉怎么样？大夫，我刚才腿忽然刺痛了一下。现在呢？现在呢？现在我感觉有人在按我胸口。胸口有没有疼痛？呼吸困难吗？没有。像刚才这种情况，一定要特别注意，很有可能是肺栓塞。好了，没事了，走吧。80比60毫米绷住，近静脉曲张，左下肢有轻微水肿。触诊摸血压，你当自己是血压计啊？测血压。80比60毫米绷住，
这是蒙的，神了。大爷，经济条件怎么样？药用贵的还是便宜的？小伙子，你帮我用最好的药，我医保报销95%。那行，那就 RTPA， 马上准备 RTPA， 开通绿色行动通道。好。注意，不要改变病人体位啊！发现负减3，马上起。RTPA 溶栓、肝素、抗凝，30多年里，我一直都是这么做的，但6个肺栓塞病人没有一个活下来。血压回来了，恭喜王主任，你拯救了一名肺栓塞病人。高危突发性肺栓塞，不到1分钟，病人都抢救回来了。多亏了你啊！能救回来就好。对了，科室那边有没有给你安排门诊啊？3甲大医院上门诊的都是主任、副主任级别，我一个住院医哪有资格？没有。能坐诊吗？能。好，下午来一趟门诊，我让王凡带你去考察一下。好。这是给我特权吗？寻常医生走到这一天至少需要10年，但我从入院到现在只用了10天，离副主任级别越来越近了。医生，我痛。这就是帅哥坐诊的待遇？哪里痛？下腹。除了痛，还有什么症状吗？那个地方会出血，大概出个3天左右吧。有痛经史吗？上一次来月经什么时候？我从不痛经的，这个月还没来。先去那边躺着，给你做个检查。指一下哪里痛？这里。这里。啊，好痛！啊，起来吧。有性生活吗？我才大一。做个 HCG 测定，再做个 B 超。医生，我就是肚子痛，你给我开点止痛药嘛。做检查。熟练的问诊流程，老练的经验判断，太牛了！主任也不过如此吧？医生，异位妊娠，也就是宫外孕。怎么可能？那许医生，能不能让你帮我做手术？不用手术，你这个宫外孕情况不是很严重，可以保守治疗。我帮你转去妇产科。不要，我想留在你这里。也行，那我帮你开点甲氨蝶呤，药物治疗效果好的话，就不用手术。主任，我也不会考核许秋医生啊。你要多练练胆子，以后许秋所有的病例你负责。我原本还想着许秋来了能减轻点负担，现在可好，我的地位是又降一级啊！人比人真是。通知，妇科手术是999。
出事了！是宫外孕出现大出血。检验脉搏，呼吸血压，经历2条静脉通道。徐医生，患者宫外孕破裂大出血，情况已经控制住了。好。我靠！我一个主任医，怎么跟住院医汇报情况这么自然？罗一彤吗？宫外孕呢？对，马上推去妇产科，我立刻准备手术。好，这个手术可以交给我吗？开什么玩笑！你们急诊科交给你做也不是不行。你是许医生吗？很高兴认识你。妇产科李雪。好。不过我们这个腹腔镜也是最近刚开的，整个科室只有4、5个人能熟练运用。没问题。好，那我马上跟妇产科沟通一下。完成一例微创手术，奖励大师级介入手术经验。来的正是时候。姐妹们，明天许医生要来咱们妇产科做手术，听说好几个科室想要留下许医生都没有成功，这次我们妇产科一定要把他拿下。在天桥医院签到，影响因子 4.0， 奖励丰厚度4，获得大师级清扫能力。手术中的清扫竟然可以这么完美，看来我离大师还有一段距离。许医生，都准备好了。是许医生吗？打了麻醉都能醒？许医生有这么帅吗？许医生，我有点……手术开始。好黑，粘连有点严重，还有巧克力囊肿。天哪，10分钟就找到了异位妊娠部位。这是干急诊的，确定没有偷偷潜进妇产科，天天练习腹腔镜。徐老师，我要给你跪了。准备开装取皮。徐医生太强了，这手法，我还以为是主任在做手术呢。手术结束。37分钟，这台手术的标准时间是2个小时，半个小时是什么怪我？徐医生，一会儿你留一下，我们主任找你。完成宫外孕腹腔镜切除手术，评级 A， 获得经验30，恭喜完成任务，获得大师级介入手术经验。现在，就算让我去做神经脑血管介入，也是轻而易举了。哎，丫头，你们这是什么意思？是我跟许秋说，您想找他谈谈。你们这些小年轻，想要留住小白脸，扯着我这个半老徐娘的名字做什么？胡闹！什么叫我要找许秋谈？哎呀，主任，您一定会想找他谈谈的。他一个住院医，我找他谈？人长得再好看，别想着让我出面帮你们留人啊！主任，他做腹腔镜手术只用了37分钟。你说什么？手术就算是我做的，至少也得50多分钟完成啊！留得好，留得好，人是不是在会议室？我这就过去。我就知道，主任一定会想找他谈谈。许秋啊，你看你又没什么文章，急诊室又那么多病人，哪有时间写文章呀？你这样来我们妇产科，我保证让你1年之内
出2篇论文，怎么样？主任，我现在还没有转科室的打算。那还真有点遗憾。不着急，住院医有3年轮转制，住院医要分别在儿科、妇科、产科等科室轮岗，总有一天啊，会轮到我们妇产科享用需求的。徐医生，是我王凡把他救回来的，于情于理，我应该能蹭上几句表扬吧。我马上就要出院了。你没有什么话想对我说吗？祝你早日康复。就一句吗？徐医生，当时我大出血，我就快要痛死了，迷迷糊糊中感觉有个家伙在按我胸口，感觉我骨头都要断了。当时我满脑子想的都是你，想着我一定要撑到你给我做手术。我拼命救你，你脑子里却是另外一个男人。在天桥医院签到，影响因子4.6，奖励丰厚度4.6，获得大师级胃穿孔手术套餐，包含穿孔单纯缝合术加胃大部切除术。医生，快救救我爷爷啊！来，坐。老人家这是怎么了？这3天前，我爷爷觉着肚子疼，又觉得能忍就没来医院，结果现在疼得更厉害了。自己有吃过什么药吗？当时吃了止疼药，哦，还有胃药。脚上有没有？有啊，医生。疼痛是灼烧痒，剧烈腹痛，恶心呕吐，体温也高，再加上中途休克的可能性，胃穿孔。胃部平片、血常规、凝血、肝功、肾功都一起做了。好，来，谢谢医生，我这就带我爷爷去做。那边有轮椅。哦，谢谢医生，谢谢医生。胃穿孔，准备住院，尽快安排手术。都听您的，我现在就去给我爷爷安排住院手续。来，谢谢医生。这个病例，我建议直接做胃大部切除。病人穿孔部位较多，缝补手术需要处理的创口太大，而且步骤繁琐，病人恐怕也坚持不了那么久。对啊，毕竟都70、80岁了，就直接切除胃大部吧。穿孔单纯缝合也未尝不可。穿孔单纯缝合也未尝不可。谈谈你的看法。病人的身体状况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差，除了高血压以外都很健康。如果直接切除胃大部，病人以后的生活质量会直线下滑，这对病人来说太残忍了。所以我建议创口单纯缝合。光是影像上的创口就有7、8处，除非能在40分钟内完成手术。打开腹腔，里面可能有很多拍不到的小穿孔，情况可能会更复杂。这台手术交给我吧。你？咱们叫消化科来会诊，不就是因为解决不了专门搞消化系统疾病的副主任的拿不下，许焦能行？我知道你骨科很厉害，微创介入也有一手，可是消化外科跟别的科室不太一样。这样吧，我主刀，你跟着我学习学习，如何？可以。好，我相信许医生，一切都听许医生的。行，那就尽快做好准备，准备好了以后，我立刻可以开刀。
手术不是许医生做吗？哦，我是消化外科副主任，这手术我至少做了100来台，你不用担心啊。啊，给自己做手术的外科医生许秋，年轻医生拿下高难度骨骼重建术，急诊科许秋再创佳绩，37分钟攻克腹腔镜手术。那个，能不能手术让许医生做？我一个副主任你嫌弃，让急诊科的住院医生来做，只要你想，交给他吧。啊，好，反正到时候我会参加，等出了岔子，我再救场也不迟。腹腔弯钩，这样行不行？会不会挡你的视野？不愧是副主任，当起助手来比王凡顺手多了。呵呵，我这一钩背后那可是20多年的临床经验。手术完成，手术时间28分钟。28分钟，简直是行云流水啊！许医生这也太牛了吧！太牛了吧！整场手术跟欣赏艺术似的，我已经无法用语言表达我的震撼了。副主任，我们也想学这技术，不知道你们消化科教不教啊？这个确实教不了。这也太小气了吧！其实我也想学。许医生又完成一个高难度手术，听说连消化外科的副主任都觉得棘手，许医生半个小时就搞定了。许医生会的手术，我能掌握一个就够活一辈子了。我明明是综合成绩第1招进来的，手握好几篇 SCI、科研、医术2手抓，却只能从住院医生做起。许秋那单薄的简历，却成为了医院明星了。我什么时候才能摆脱住院医的悲惨命运呢？小丁，张主任让你把那7份病历写完，中午下班之前。哦，好。啊，我的才华不该如此埋没。主任，您就给我一次展现能力的机会吧。是因为许秋吧？他一个杂牌一本毕业的，我就不信我比他能力差。行吧，一会儿啊，接连科有一个病人需要我们呼吸科过去会诊，你跟我一块儿去吧。多谢主任提拔，我一定会把握住这次机会，一飞冲天。患者男性，63岁，主因右侧胸痛10余天，咳嗽咳痰2天，前天入院，反复感染，目前无法检测感染菌种。各位，我觉得是星座链球菌加厌氧菌感染。行。外周部较厚、光滑，有肺内部组织压迫性不张，病灶内有液平面，同侧肺部有斑片状渗出，复合多种细菌性感染。好家伙，这住院医是来给我下马威的。来之前，我加急检验室做了一个农业性质微生物培养检测测试，这会儿应该出结果了。检验科说了，别乱占用急诊资源，这种病人都加急，我还要不要休息了？啊？当的怎么样？牙龈红肿，轻度牙周袋异脓，阴道毛滴虫。许秋，这个是位男性患者，60多岁了，你瞎扯也要扯个像样的呀。这里是严肃场合，没人听你在这瞎胡闹。应该是罕见致命菌，
我们直接上抗生素大包围吧。快点结束。这位是呼吸外科的张主任，从业已经30多年了，擅长处理各种疑难病菌的感染。之前倒是碰到过类似的病人，但那是脑溢血专科引流手术后发生的。现在这个，当务之急是要把人先救回来。小丁，上4连抗生素。哦。一个疑难杂症，我还用得着许秋指手画脚，阴道毛滴虫，真是离谱。今天感觉怎么样？张主任，你可真是太厉害了！我老伴儿不仅高烧退了，都能和我说话了。等我们出院，我一定给你送一张妙手回春的锦旗。不用，这是我们费内的事情，好好养着，再养2天啊，没事就可以出院了。谢谢您，张主任，谢谢。好痛，是极高烧，快去通知张主任过来。好的。一会儿多点激素。好的，张主任。多年菌素可是呼吸外科最后的王牌，一定要控制住病情啊！张主任，60床的病人又反复高热了，全是痰液、呕吐物和排泄物，病情还是没有得到好转，怎么办？行了，我知道了，你先出去，我给老师打个电话。哎，老师啊，是我我这里有一个病例啊。应该是超级细菌，抗生素大包围加白蛋白加丙球，全面覆盖致病菌的同时，强效激活人体被动免疫。好，行，我知道了，老师。好，再见。医院已经开发出全新的治疗方案，要花多少钱？不贵，一个疗程也就1000把块。1000把块，够我和我老伴几个月的生活费了。不治啦！我告诉你，病人现在的情况还很危险，如果这次能有效，或许能一劳永逸哦。没钱再试了，老伴儿怎么办？可惜了，这么好的病例，多试几个疗法，多坚持几个疗程，或许还能发一篇新文章呢。喂，60床那个反复感染的病人突然要办出院，这么快就治好？病人毕竟病变控制，还得一直反反复复，费用也越来越高，这是拿人试药。大娘，您要出院？是啊，我老伴儿病一直不好，我们治不起了。就这样出院，可能活不过3天。大娘，我们这边出院之前再做一次治疗，免费的，你看可以？那就试试吧。麻烦来一下60号病人的病房采样。徐医生，检验结果出来了，是强阳性。
大娘，这次不会错。每次都是用这句话骗我们的钱，我再也不信了。大娘，这次治疗总费用应该300-500，我出钱，你看可以吗？我刚才说话那么难听，这个年轻人竟然用这样的方式来对待我的怒气，不知道为什么，这个年轻医生看着就靠谱。好吧。60床的那个病人现在情况怎么样了？我找找记录，应该早就出院了呀。主任，这不仅没有出院，而且还把咱们的治疗方案全划了，这换成了新的治疗方案。这病人已经好转了，那么新的方案是谁的？是许秋，而且诊断结果为阴道毛地虫感染。这也太魔幻了吧！喂，老师啊，是我。前几天给你说的那个病人啊，现在被诊断出阴道毛地虫感染。是。我们这儿的住院医啊，以这个甲硝唑为主，还给开了份草药，药方是。你们医院的住院医竟然这么有想法！老师啊，不能以这个住院医的常理来判断啊。我能因为蒙出个罕见感染就这么高估他？小张，我教过你，为人待物要脚踏实地。还有一个老师啊，他还做了一台骨骼重建的手术，这台手术啊，连淋邪专家都束手无策。这叫住院医？小丁，以后啊，你就好好做你的住院医吧。对方在1周前就已经开船了，而我却带着傲慢的偏见，还差点害死了病人。简直是太可笑了。完成一例疑难病例的诊治，难度 B 级，诊疗评级7级，获得经验值乘10，当前经验值100%，获得1次抽奖的机会。原来只是完成手术，在病人痊愈出院后也能获得经验值奖励啊！抽奖！恭喜宿主获得奖励大师级皮瓣移植术。都愣着干什么？按下通气，其他别管。患者什么情况？一家工厂，老板让员工通宵赶夜班，结果有人打瞌睡，操作不当，把高压电线打开来了，下面5个人全部被击中，当场昏迷。电击伤。徐医生，接下来该怎么办？病人快不行了。徐医生，血管堵住了，没有入汗的地方，再不采取方案的话，病人在几个小时内就会死亡。我来。成功了！静脉通道开辟一次就成功了。准备手术。真神啊！怎么感觉雪球又进步了？还有他不会的吗？创牌清理这种基础操作都能做得如此完美。联系 ICU， 赶紧送进那边，可能会用上体外废氧。辛苦了，许医生，剩下的交给我吧。今晚如果不是许秋，急诊科这里今天真的可能要死人了。许秋，
王主任，昨天晚上医院是我听说了，不错，4个患者都脱离危险了。不过被送到 ICU 的病人出了点问题啊。救不回来了吗？你抢救的非常不错，病人没有出现大面积感染，但病人的坏死面积和感染面积太危险了。他想保住右手，但保持的代价太大了。他想保之，但手术难度极大。咱们天桥烧伤外科没有几个医生有把握，而且患者的家属非常难产，一旦手术失败，可能造成无休止的医脑纠纷。之前你获得了大师级皮瓣移植术，这个 ICU 病人的保质手术，对应的正好就是皮瓣移植。通过拆东墙补西墙的方法，尽可能的恢复病人手臂的动物和外观。主任，这个手术我想试试。哦，你还研究过烧伤外科啊？这不这2天顿悟的吗？你小子开玩笑呢。不过他已经被我送到了附近的国际友好医院，那里正好有个烧伤外科的专家带飞刀，他答应顺手帮我做了。要不要跟我一起去开开眼界？那可是书本上才能见到大人物。好，正好你对烧伤外科感兴趣，观摩一下，对你以后发展有好处。走。啊，怪不得这个月看越眼熟呢。最新版烧伤急救学教材上的编者，哎，许秋，大学时的学习委员贾乐，真是你啊！你这家伙竟然进会议室，这次手术你要跟着观摩吗？提醒你啊，孟老脾气暴，我们到时候待在角落看不到就算了，能混一混就可以了。行，没事儿，反正咱们住院医生没什么人权，互帮互助。这次机会还是我求了主任好久。这么惨，哎，走吧。开始手术。这个病人的清创是谁做的？孟老，是我们医院住院部医生做的，就是这位许秋。住院医，当初主治医生情况都被孟老骂得狗血淋头，一个住院医师竟然得到孟老的法眼。不错，你到前面来。好灵活的 Z 型旋转法，这个相对三角板端挛缩矫正法太熟练了，不愧是孟老的创立术师。我们也是看到了开山鼻祖了啊！孟老的手术做得很出色，哪怕我拥有大师级的皮瓣移植术，都挑不出太多的问题。怎么，你有什么好的见解吗？许秋这就把孟老得罪了。孟老，这个小子也没有什么恶意。你闭嘴！刚才我看你皱眉头，是不是我这里做的什么不好？孟老，这皮瓣的位置有点偏，缝合伤口时张力会有些大。之前我测试这个角度，右上肢体深度筋膜缝合时会解压，导致皮瓣移位。是的，可造之材。你叫什么？啊，许秋。来，给我当一柱。好。啊，我都还在外面看着呢，许秋怎么跑到孟老一旁当医助了？这是天桥的住院医，还让不让活了？骨头镜。这场手术的难度比我高估过的还要高。昨晚本来就飞到过一台手术，今天真的是有点力不从心了。这小子能上吗？我在想什么呢？我接下来这台手术不就是因为无人能做？如果是一个住院医生都能做，那在场的烧伤科主任和副主任怕是都活到狗身上去了。哎，继续吧。病人的心率飙升，体温也在升高。如果不能排查出问题，病人将不得不放弃保持。心率170了，这出血，
孟老，您是不是用了过量的肾上腺素？肾上腺素，为了实现某些手术区确实用到肾上腺素来达到止血的目的，莫非是肾上腺素的问题？病人的血氧饱和度在下降，检查气管，是窒息，肾导溢血导致的粉红色泡沫，最终会导致呼吸道堵塞。如果不及时改变情况，病人可能无法活着走下手术台啊！费川三，快请心内科会诊。来不及了，拿我合计。你能做？你是在拿你的职业生涯开玩笑。孟老，我是天下医院王平，我担保他能做。王平，那个急诊医学的中流砥柱啊，是你担保，你不做，让后辈背锅，赶快来救人。你不做，让后辈背锅，赶快来救人。孟老，你高估我了。我这30多年，手上6个肺栓塞病人，救治率0%，唯一救过的一个还是许秋救过来的。让我不进，我辅助，请你使唤，明白？好。关闭氧化二氮，基于100%纯氧，闷作为，流程药管，呋塞米20毫克，地塞米松8毫克，氢化可的松100毫克。这小伙子好像真的可以。发什么呆呀？听他的。是。立刻检测 PP、PT、ABTT， 尿激酶肝素，地高清除了液500毫克，颈髓。稳住了。多巴胺每分钟每体重7微克。多巴胺换多巴芬丁胺，单位剂量降到5毫克。救回来了，这个许医生是哪个心内科大佬的亲传弟子吧？孟老，可以继续手术了。接下来的手术必须在半小时之内完成，要进行最关键的技术——双肽 TP 瓣移植。孟老的状态恐怕半个小时时间，你们谁可以做手术？我起码得1个小时，整个院内恐怕只有您才会那么快的速度啊。之前你说过你能做，这台手术给你，你用多长时间？20分钟。初生牛犊不怕虎，哪怕我恢复好，手术时间也只能控制在半个小时之内。看来只能硬着头皮上了。许秋，你上。好。来。手术结束，结束时间18分钟。许医生临危受命，发挥的这么出色，大心脏啊，医术太强了，我的天，膜拜大佬。今天如果没有需求，这台手术大概率会失败。一个20多岁的住院医，手术水平如此之高。孟老，别送了，时候不早了，你早点回休息吧。辛苦辛苦，赶紧走，走慢了，保不齐就跟我们医院抢许秋了。再见。我要是有这样一个学生，此生无憾了。许秋，我想起来了，这位许医生好像给咱们投过简历，我们把他淘汰了。你们人事部竟然把这样的人才淘汰？去，把许秋的简历调过来，我亲自看看。他是普通一本，本科毕业，顶篇文章。天才的简历是这样的。我们医院还有许秋的校友，他叫贾乐。哦，前几天我见了那个呆头呆脑、办事不利索的那个家伙，那是我想多了，那就是普通院校住院医生的真实水平。
喂，王主任。许秋啊，我是越来越看不透你了。晚上我请你吃个饭，赏主任个面子。好，刚好我今天不值班，我这就过去。好，我在医院门口等你。可以啊，许大夫。王主任可是妻管严，他老婆特别怕他被清纯的小护士和妖娆的医药代表所勾引，把他管得可严了。他今天能请你吃饭，可真是变了性呢。是啊，许大夫这是又做了什么？都让王主任为你破例了。哎，听说你今天去观摩孟老的手术了，吓没吓到？确实被吓到了，是吧？孟老的技术可不是一般人，我之前看过他的手术录像，我靠，我都怀疑我是不是不适合当医生了。我要是不去，病人差点就没了。行，不跟你们聊了，王主任还在等我呢，走了。哟，这不是国际友好医院的副主任吗？你们柯许秋什么情况？怎么了？你当过特种兵都这么淡定？怎么回事？孟英安你们知道吧？孟老做手术出岔子，没人能接手，然后你们柯氏的许秋人家就上来了，做的比孟老还要好。我刚才还在问许秋有没有被孟老的手术给吓的，我真是个笑话。王主任，王主任，谢谢你请我吃饭，给你带一点特产。你小子还挺客气啊，不仅是医术过关，为人处事也是滴水不漏。对了，我听说你是本科学历，有没有提升学历的打算？学历的确会影响我的晋升，如果是硕士，升副主任应该会更快一些。啊，主任，我打算再考个研。那下面我就向你隆重的做下自我介绍。我毕业于天都协和大学，现任天桥医院急诊部主任，天桥大学医学院教授，博士生研究导师，大夏医学会肺癌研究组组员，肺栓塞研究协会副委员长。怎么样？有没有兴趣做我的研究生？王主任，我现在算是社会人士，退免会不会有些麻烦？没事，咱们天桥大学有自主划线的权利。你要是没把握的话，我提前跟院方沟通，把你的复试分数线降个180分。不用为我降低分数线，我没问题。好，那为师就提前祝你考试顺利。走，吃饭去。这实习生真漂亮，我怎么看着有点眼熟呢？太好了，终于来天桥医院实习了。许秋，我来了。哎，你是徐医生之前的病人？素姐是我也是医学生，今年大5实习呢。那就你了，去7号诊室跟徐医生的门诊吧。天哪，梦想成真了！素素姐，谢谢你。徐医生，我是新来跟你的实习医生。是你啊？病情恢复的怎么样？完全好了，一点痕迹都没有。你知道跟门诊要干什么吗？要给病人铺一次性床单，教病人摆体位。哦，还有要准备好您检查前需要的物品。行，那你叫病人进来吧。许秋可是全院的财富啊，我希望各科室都能够共享它。我还是建议许秋留在急诊做到专精。大家都不要吵了，我先发一道通知。苏总，这个通知是关于全省选拔30岁以下精英医生团队备战全国大夏名刀大赛的决定。这很适合咱们的许秋医生啊，
获奖者可以拿到丰厚的奖励，所属医院呢也可以免费获得价值几千万的医疗设备。麻烦的是这个时间和考研重合了。如果许秋参加，一定能打破往届我们天桥医院没有拿到成绩的历史。这个比赛啊，3年一届，实在不行，让许秋27岁再参加吧。不过还是要把通知发给他，让他提前做好准备。好的，院长。谢谢医生。全省选拔还恰巧跟考研的同一天，如果能在1小时之内把完试卷再赶过去，完全来得及啊！拿到民刀大赛的冠军，就可以拥有申请一笔1级别的科研基金资格，还能调用国家级实验室的机会。这样就能让我离副主任更近一步。不管了，这几个月先把团队组建起来。省民刀大赛，听说参赛门槛可不是一般高呢。许医生，你要参加吗？是啊，许医生出马，一定可以获得一个好成绩的。你想不想参加？许医生，我还是个实习生呢，连基础的参赛条件都满足不了。没事儿，我有2次机会，下一届带你拿冠军。行了，去叫病人吧。好，由我主导，再凑几个30岁以下、四肢健全、饿了能吃、渴了会喝的医生，就差不多了。获得大师级放疗病灶定位经验，是所有肿瘤科医生都梦寐以求的病灶定位。喂，王主任，肿瘤科那边未实施的放疗方案，能不能拿几份给我看看？没问题。好。许医生，这是肿瘤科那边送来的治疗方案。这么快？哎，对了，有没有病历本？没有也没关系。有，我去给你拿。这里的放疗方案可以再缩小1/3。这个地方放疗方案有点大呀，这个地方有点多余了。天哪，老师竟然还会放疗靶点的定位，肿瘤科都需要老师的帮忙，太优秀了！我得赶紧送过去，不能耽误病人的治疗。这不是你们急诊室要的方案吗？现在又给我送回来干嘛？还多一堆鬼画符！可恶，竟然敢说老师的方案是鬼画符！肿瘤科主任又怎么样？竟然敢对老师不敬！姑娘，这份方案是我送过去的，现在又给我送回来，许秋修改的。他许秋难道还懂靶点定位？拿过来，我帮他仔细看看靶区划定的怎么样。那许秋还真以为自己是全才啊！我跟你讲，贪多嚼不烂。放射科的病灶定位没你们想的那么简单。赶紧推迟今天3位病人的化疗，我等一下送份方案过去，你们根据方案调整。小姑娘，能否帮我跟徐秋医生带个话？您说。帮我问一下他，能否给我们肿瘤科做个讲座，怎么样？好的，邱主任，那我先走了。许医生，邱主任让我问您有没有时间给肿瘤科做个讲座。啊，知道了，我有时间会去的。哎，对了，伤口恢复的怎么样？别错啊，我可不敢。这丫头是一点都不把我这个带教老师当男人看。
徐医生，你来了。家门不幸啊！我老伴跟我大儿子就是车祸给走的，现在我儿子又是这样，这是什么命啊！阿姨，我们会尽全力抢救的，您先去门外等候吧。病人信息：沈宝才，男，25岁，半小时前驾车时突发昏迷，车辆失控引发车祸，昏迷状况尚不明确，查体各项指标正常。病人的母亲说，病人有高血压病史，病人的哥哥就是高血压引发的脑血管意外死于车祸。安排颅部 CT， 跟病人家属沟通签字，下病危通知书。抢救完成之后拉去。好，心电监护，测血糖。好的。徐医生，病人血糖5.7，血压172/96毫米汞柱，是高血压导致的血管破裂。查体感觉不像是高血压导致的意外。薛掌柜，查肝功肾功。好。不对，不让人药物中途，动 CT 吧。以我的能力，居然也有些摸瞎。病人双肾缩小了1圈，是高血压肾病，但是也不至于让患者昏迷。如果不找到病人真正的病因，病人体内就永远埋着一颗定时炸弹。窦性心律过速，不能排除脑性肌梗死。要完全排除的话，在24小时之后再做一次头颅 CT， 要么就是磁共振。做，不管多少钱都做。磁共振要做半个小时，一般人进去都饱受折磨。病人现在身体状况很差，风险极高。那你说怎么办呢？我进去看看。王主任，病人疯狂流鼻血了。止血。儿子，高血压、肾功能障、休克性肝炎、白细胞增加、血小板减少、轻度的贫血，这到底是什么病？去把 ICU 医生叫过来，实在不行让他进去。好。ICU 各种生命仪器设备齐全，只要有钱，哪怕是心没了、肺坏了，也能靠 EOMO 等仪器存活数个星期乃至数月。主任，我们想到的都排除了，实在不行先去 ICU 那边，起码生命有个保证。只要能保命，现在就去。好，来。这个护士把那个病人的骨头弄断了。病人的基本情况本来就差，还来个骨折。儿子！病人家属，您别着急，病人年纪有点大了，难免会骨质疏松，所以搬抬时候可能会出现意外。不过您放心，我会叫骨科医生过来，相关治疗费用全部免除。病人家属，你先起来。这都是报应啊！这剧情不对劲啊，怎么回事？不是了，我领我儿子回家，这都是报应啊！早安，王医生。早安。对了，那个沈宝才情况怎么样了？他准备出院了。准备出院？找到病因了？没呢，
他妈主动放弃了。本来都在同意书上主动签字了，结果给人搬运的时候把手弄骨折了。何主任害怕惹上官司，主动强制留下来治疗骨折。一个40多岁的人，攀动一下就骨折了？不对呀、那个老太太之前不是说多少钱都愿意治吗？这态度转变这么快。我也是昨天晚上听人家护士说的，只能说解气。他爸以前也是个大夫，不过开的是黑诊所，干的就是名列禁止的性别鉴定，还给病人提供药流手术等服务。我跟你说，每年留到他们家的女孩少说200-300个，而且他为了挣钱，故意把男婴鉴定成女婴，直到有个孕妇以死相逼，强行把孩子生了下来，男孩，这事才暴露。大娘，病人视力有没有下降？大娘，病人视力有下降吗？他之前跟我说过很多次，他看不清楚，想去配个眼镜儿。当时我就觉得，那肯定是报应。医生，你说说，哪有20-30岁的人了，突然近视的？视力衰退也是神经系统疾病症状。许秋吩咐他做了血清生化检查和骨髓活检，多发性脊髓瘤。要真是这样，那真是遭报应。这是罕见的疾病，被称为吃骨头的病。我从医30多年，就见过一例，真的是治无可治。竟然真的是，如果不是许秋，我根本想不到这茬呀。病人情况特殊，放化疗的话损伤太大，方案也不好定，难啊！还不如直接等骨髓移植，碰碰运气。全国等骨髓的人千万，正好能和沈宝才匹配上的更是寥寥无几。等骨髓移植，不如说等死。对了，许秋大夫，你看看，你们肿瘤科的事情问许秋干嘛？他比我做的靶区还要好。什么？好小子，竟还在肿瘤科落了一手。硼替佐米和沙利多胺、莱纳多胺等结合，外加长效糖皮质激素。原来如此，这就是我们一直想不到的答案啊！到底还藏了几手啊？这是？我去，一举一动都透露着高人的风范，果然是咱们医院的明星医生啊！王医生，许医生最近帮肿瘤科做了个腮腺混合瘤切除术。是啊，这可太牛了！咱们许医生现在可是全医院的榜样。哎，你听说了吗？那个沈宝才出院了，他妈给附近的寺庙捐了80万。那要是给咱们急诊科，能解决多少个交不起医药费的患者呢？请进。怎么了？我们科室来了个宫颈癌期的病人，想请你帮忙看看，手术需不需要配合放化疗？好。许医生真的好帅。按照我的方案进行子宫锥形切除，另外再加一个盆腔淋巴结清扫术。术后呢，首选 TP 方案。病人经济条件如果宽裕的话，再用上贝法珠单抗。好。来。许医生，我晚上能请你吃个饭作为感谢吗？不用谢。对了，许医生，我还有个事儿。什么事儿？脑外的钟医生最近参加一个比赛，在组建团队，他邀请了我。比赛的话，需要30岁以下的人才能参加。你报名了吗？这几天手术忙的，居然忘了大家明道大赛了。我打算报名的。那妇产科这边可不可以考虑我？要求是各个科室的人吗？那倒没有，只不过手术内容是随机的，一个人总不可能完全掌握所有的手术吧，所以团队里需要兼顾各科的人才，抽
抽到什么手术，就由相应科室的医生做主导。他们要选拔的似乎不是什么全才，而是一支精英团队。好，那你加入吧。太好了，能跟许医生一起工作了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喂，王主任，我刚下手术，看到你的消息，你参加比赛考研怎么办？来得及，我1个小时之内答完题再赶过去。既然你决定了，我就把你的名字先报上去。好。这是要换人？哎，小钟啊，大赛的事情，医院领导班子商量了一下，觉得这次领队呀，可能，要再斟酌一下。你那边院长，我的水平不说太高，在主治医师里，我也应该算是第一人吧。我想咱们医院30岁以下的人，没人比我有资格。院长，就算要换人，您也告诉我是谁把我顶了吧，也好让我死心，断了念想。急诊科的许秋，你应该听说过吧？小钟啊，你呢，论文也不少，成果也很多，别气馁，你再沉淀2年，我提你当主任，啊。行，院长，你不用说了。又是许秋，这家伙的名声倒是不小啊。20多岁的家伙，有没有资格顶替我做这个领队啊？各位，何院长要让许秋当领队，我要退赛了，你们几个还参加吗？钟大哥不参赛，我也弃赛了。我也退出吧，浪费时间。加一，我只信得过中文。我手底下都是天桥30岁以下的精英，除非院长不想要成绩，否则他得求着我回去当领队。喂，杜医生，老头子那个病人出事了。怎么回事？患者玩手机，刷到了一个搞笑段子。真是个大孝子啊！大笑和咳嗽都容易引起气胸。怎么了？去请呼吸科的医生来看看。好。你不是急救科的医生吗？钟医生，我今天在呼吸科轮岗。行吧。恐怕不止鸡胸，可能是食管气管瘘。病人现在情况很糟糕，普通手术根本不行，最好是达芬奇机器人手术。你说你们呼吸科有人能做达芬奇？呼吸科没有，不过许医生可能会做，他今天没有手术，就在办公室。许秋，又是许秋，我倒要看看是个什么货色。去找许秋，救人要紧。好。徐医生，脑外科那边转来了一个病人，鬓发气胸，可能还有食管气管瘘，麻烦您帮忙去看一眼吧。好，现在就去。好。走。这人就是长得帅，
看不出来多专业。这头发乌黑茂密的，哼，哪里像经验丰富的样子？不愧是许医生，还是如此顺利啊！这什么离谱的速度，10来秒钟的时间就完成了。费部长，你们给病人做通气的时候，病人已经昏迷了吗？没有，我上无创通气的时候，他还有意识。我判断是气胸。你判断错了，这气胸的症状很明显。我怀疑病人得的是食管气管瘘，先去做个喉镜，再做个 CT。喉镜可以做 ，CT 不能做，会留下影像资料。他第一时间考虑的，竟然是会成为对他们不利的因素。这个病人我负责，出了任何事儿，我承担责任。许九，你会做达芬奇手术吗？这台手术，我在之前的签到中就获得了，配有个大师级的介入经验，足以拿下。啥叫达芬奇手术啊？外科医生手动机械操作臂完成精密操作。这达芬奇手术呢，是精密度高、创伤小，术后呢恢复的特别快，效果呢远超过普通手术。患者的家庭条件能支持达芬奇吗？这15万左右，这费用实在有点太高了吧？院长，要不用普通开刀修复术，费用在5000到1万左右。医德方面，我比不上他。许秋啊，太儿戏了吧？那医生的手你再稳，你也稳不过机器吧？况且这个病人现在情况这么差，必须用达芬奇，恢复得快，创伤小，他才能撑得过去啊！院长，我真的可以。这个级别的手术没人给你做担保啊。那我自己想想办法。王主任，小子，你要做什么手术啊？我想做食管气管瘘修复术。啥？4级手术？行吧，把手术时间给我，我也看看。好，谢谢王主任。准备手术吧。王平4级手术都敢给这个小子担保，真是疯了。山一进来的，4级手术你又看不懂啊？同学们没骗人，代教老师真的很凶，只是我刚好遇到徐老师，对不起。我安排来的。哦，徐医生的学生啊，那好，让年轻人长长见识，进步的也更快。徐医生可真是负责的好老师啊！准备手术吧。这变脸速度好快啊！不过徐老师真的好帅，好有地位啊！徐医生，我服了。这就是我以后的学生，做手术从来没有意外，开了眼了。这次视频我让其他医生看了180遍，让他们看看什么叫做技高人胆大。走吧。
我出了严重的差错，到最后还得让许秋给我擦屁股。各位，我不配与许医生做比较。医生，准备抢救。妇产科李主任，一个患者没有抢救过来，患者老公拿刀捅李主任的心脏。心脏外科，这是我的领域，挟持不住。郑主任，准备松手，我来。许秋，告诉我老公和孩子，我永远爱他们。松手！你要干什么？怎么吐手？别，止住了！他的手指竟然分别堵在了肺动脉、左心以及各种细密的出血口，这是人吗？我们最多还有1个小时。心脏有3个伤口，怎么可能1个小时完成？你开什么玩笑？詹主任，再犹豫的话，李主任真救不回来了。我竟然被他吓住了。老郑，给他。好完美的柔式缝合，这就是传说中的许医生吗？检查。心脏内还有1米出血口，血压急速下降。继续输血补液，血液400毫克，甲基苯松龙、甘露醇、氟塞米，采钻心脏。手术完成。41分钟。41分钟，这可是预计3个小时的手术啊！徐大夫，难道你不考虑一下转科吗？我们呼吸外科永远欢迎你。手术成功了吗？许医生，你是我的神。李主任，这也太夸张了吧？这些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解锁排名系统，您的大师级骨骼重建术，天桥医院排名1，天桥市排名1，白云省排名1，大夏国排名7，全球排名213。系统还能解锁排名系统，看来手术练习得抓紧提上日程。哎，徐医生，上次一闹大了，现在好多记者都想采访你呢。能把李主任救回来就好。现在接受采访的话，有点树大招风了。是啊，
听说啊，最近网络上也爆火了，好多网友都在讨论医患关系。一把刀划开了心脏可以修复，但是划开医生和患者之间的信任却难以修复。还有多久可以转到普通病房？李主任的恢复速度出乎意料，明天就可以转到普通病房，24小时之内脱气拔管。许医生，还得是您的手术。凶手被抓之前喊着杀人偿命，李主任害死病人的几率很小，真相是什么呢？喂，李医生，是我，许秋。我想问一下，李主任那个事儿什么情况？许医生，要不您来妇产科一趟，亲自看看？尸体还在？什么尸体呀？那人的女朋友还没死呢。好，我马上过来。病人和行凶者是未婚先孕，病人患有心衰和严重的妊娠期高血压。我们警告过家属，病人千万不能怀孕，否则大人和小孩都不保。可是家属根本不听，而且在知道可以早产后，才21周就要引产，国际上都只有1例成功案例。后来引出来，果然是死胎。其实他也是个可怜人，他这种情况不进 ICU 根本活不了几天。死胎之后，他的家属就再也没有来过了，再次过来就是带着刀来的。他现在的情况很不乐观，住院账户已经到欠1万多了。他的心衰在终止妊娠后还在加剧，肺部的感染一直在加重，恐怕活不了几天。病人的右肺为什么会小一点？肺部感染太严重了，而且还有点肺不张。病人的父母联系上了吗？听说他知道自己是抱养之后，才逃离了父母，和现在这个网恋的男人在一起了。还得是父母。看许医生经常看他手术室练习，真是太刻苦了。许医生的医术是每个夜晚刻苦训练造就的呀。晚上的许医生超生猛。完成一次练习，心脏破裂修复术熟练度加0.5%。您的排名已更新，心脏破裂修补，天桥医院排名第1，天桥市排名第3，白云省排名16，大夏国排名132，全球排名1000加。增加了0.5，却让我的省排名增加了3名，全国排名更增加了10几名。第2件了，签到。在天桥医院完成签到，影响因子5.9，奖励丰厚度乘5.9，获得大师级心脏人工血管植入术。弯刀综合症，我怎么会突然想到他呢？是不是有什么忘了？疾病？弯刀综合症，对，诱发心衰的原因不是肾症，是弯刀综合症。许医生，你说苗月是弯刀综合症？对，那他的一切症状就都解释得通了。只可惜影像片还是不够典型。不一定有尤异心，我一个心导管还有造影，只要血管有异味，基本上就可以确诊。对了，病人家属联系上了吗？我昨晚跟苗月沟通过了，他把养父母的联系方式给了我，估计今晚就能到。啊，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我在考虑确诊之后对病人和家属究竟是不是好事，毕竟苗月的情况你也知道，就跟行将就木差不多。正常情况下，确诊之后只需要1台手术就能解决问题，可是他的状况又根本不可能手术，这种痛苦
简直比无药可救还要难。许医生不是什么手术都能做吗？不知道这次有没有解决办法？今天周日，我先回去休息了。果然啊，许医生也是人，不可能什么手术都能做。无所谓，这台手术我会主刀。许医生，你真是我的神！许医生，苗爷的父母来了，他们同意动手术。病人的状态也调整好了，最快今晚就可以动手术。苗爷的身体状况太差了，准备好人工血管。好。喜九，这台手术做不成啊！做不成？为什么做不成？心导管和造影明确了弯刀综合征的判断。我们进一步检查发现，病人的肺静脉直径只有5毫，小血管一直是心脏介入的难题。我们也没想到病人的肺静脉会萎缩成这样。对，我知道这样。我准备做的就是小血管置换术。你早就预料到了，你一开始就准备做小血管置换手术。对，这可是小血管置换手术，在天桥无人敢做。为什么许求却这么波澜不惊？这心理素质强得可怕。好，这台手术你来做，但手术要允许心外科和介入科的医生全程观摩。郑主任，郑主任，您发什么呆呢？手术结束了，办了多少时呢？这可是预计3个小时的手术，大多数都在3个小时以上，就算是我也保证不了3个小时内完成。这许求究竟还是人吗？完成弯刀综合征小血管置换手术是否领取奖励？领取成功，获得高级精力剂乘1，使您维持在满精力状态，持续效果3天。不需要休息，不需要睡觉，只要精力足够，就有益处。这真好东西啊！许医生，王主任让你去办公室一趟。进。许秋啊，你应该没有什么科研成果吧？没有。那正好，郑主任手里呢有几个科研课题非常有前景，能出不少精品论文。我建议你提前尝试一下，熟悉一下论文的格式。好，有什么随时来问我，我亲自辅导你。好。王主任很看好你啊，要珍惜这次机会。你也不要太有压力，实在不行，我手里还有课题，一定能够出结果的。压力不存在的，我能写的论文太多了，还是选骨骼重建吧，各方面数据更全，而且手术难度高，含金量不低。许秋，听说你48小时没合眼了，赶紧回去好好休息休息。这也不像是48小时没睡啊，其他医生是不是有点夸大其词了？我写完了。什么？我虽然让你练手，但你也得好好对待啊。这2天能写什么？标题中规中矩，关键词摘要格式也都很标准。看完了，这么多字数，我竟然看得这么顺畅。这是你写的？2天。什么2天？修改2天？那太正常了。这论文修改2-3个星期很常见啊。我写了2天。不愧是天才啊！就这质量，要是被退回来，我就觉得他们眼瞎。咱们直接投。院长，这些可是30多年没有考过的数据，你都要记呀。许秋没在开玩笑，他是真的要考满分啊！
这是绝对不可能的事儿。自从西医考研以来，大夏从来没出现过满分的人。你的分数啊，我并不担心，只是这次大赛呢，参赛人数最少得4人，要不要我帮你配齐名额？不用，院长，下班之前我把名单发你。哦，你已经有人选了？差不多。行，我等你好消息。对了，这次啊，你也不要苛求拿什么名次，你的优势就在于你才24岁啊，还有2次的参赛资格了。这次参赛，你就相当于去那个熟一下流程，名次以后再争取。我先回去了啊，慢走啊。明刀大赛有没有人去？我带队。我操！明刀大赛就是大夏国举办的精英医生大赛，我的天啊！我们可以参加？你们都忘了吗？医院把遴选队员的权利交给了许医生，他想让谁上就让谁上。许哥，我能混个资历不？搞定。这什么东西啊？钟文呢？沈山佑呢？这些30岁以下的天才怎么一个都没有啊？哎呀，除了李雪跟云梅，其他简直都是在凑数呢。除了王凡，全是女医生，这是搞闺蜜团建吗？这个许秋啊，太当儿戏了。你看看，你看看，咱们医院是要选美吗？怎么混进去个王凡啊？这是明刀大赛的参赛人员，秦其英和严娜，他们的能力根本就不适合进入比赛。你说这个许秋莫非觉得他一个人能拿下所有手术啊？这天才的心气啊，自然比天高。您不要培养他吗？那就由他去做嘛。由着他的心气儿啊。对啊，如果这次比赛他受挫了，对他来说未必不是件好事。3年1届的比赛，还用来磨练他的心气儿啊？那不然呢？把他撤了，换去领队？那哪行？让钟文他们去，根本不可能拿到什么好成绩。那不就得了吗？要不是许秋，咱们医院的水平根本入不了围。院长，您就让他去做吧。等他成长起来，这大赛还不是信手拈来的事。行吧，那就让许秋好好准备准备，去玩一趟。剩下的2届才是他真正的主场。好，今天是咱们许医生考研还有明刀大赛的庆功会啊。在不影响明天工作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小酌几杯。院长，以后可不能叫许医生了吧，得叫许主任了。小许绝对是我们医学界的奇迹，入职1年半就升到了我们急诊科的副主任的位置，手里的论文、研究的项目更是数不胜数，更不用说在职期间上演了多少场医学奇迹了。许秋，以后还有什么打算吗？院长，我还是想继续留在急诊科，之后呢，我想研究脑干等方向。这话要是别人说的，我会认为不知天高地厚，但是我们徐主任说的，我相信。说不准再过几年，我这副院长的位置就要让享给徐主任了，倍感欣慰啊！许秋，你说2句呗。感谢这段时间大家对我的照顾，学海无涯，医无止境。今后我一定在各个方向继续努力，争取救治更多的病患。来，好，我们大家一起干一个！来。希望再次出发。